子呀吹断了，丫丫都吹断了。哎呀，这风还没这么大哦，今天子哦。糟了！哦吼，树子吹断了。哦，涨洪水呀！嘿，要去改水哦。这个吹得都简直啊！这路上马上就涨洪水了，树子啊，一枚干平完了，白白的一枚。哦，马上就改水，搞快点。